上千金 gank 满，还好我们这边是吧？不算太烂。杰德，理论上可以玩。来，那个吗？我觉得我们那个超强。符文款数就不用拿出来。符文款数。见人就勾。我杀毒给你啊！你 CC 他，我就把他勾回来。不会，他们真的哎。哎，你那个符文 A 一下就没了，不然我想说你应该还会有一个。哇，不死之握没出现了，就没发到那样。没事啦，到线上就。到新技能有了是不是？直接加100魔。屌符文。哎，要不要抓他？他还在。我们都回来了，要怎么过去再抓？刚刚我们过去再抓嘛就。在哪？拿到一个不死之物，你看。没事啦，他要没了。嗯。那我刚刚一开始是什么符？你一开始是那个缓速啊，冰川啊。哎，雪人剑。哎，他好好掉一点，真的很好。现在下路。想推，他们想推。他们很激进。圣诞区。三星欧拉夫。到底。看你直接跑回来，哇，好痛！要啊，他的呼吸挡是不是有点东西啊？哇，这个直接红眼，然后他雷兹是不是他有伤害？好像又是翻到打不赢的，怎么会这样、啊？翻到打不赢的系列，那我就打不赢了。奇怪，为什么打不赢？他们发现我打，我以为我们倍儿棒。开的这么有，这门道都打不赢、哦。那抽 A 五，真的混！妈、啊、干！我爆开了，完蛋，爆开了！干，我擦一下，每个都擦一下。是啊，爆炸！炸 ，A 不到。追不到，真的不太够。被 nerf 的话，应该吧。我要三件装，他还是 carry 不动。nerf 在就不行了，要不别安妮。哇！安妮也有给装啊，可是还是不够。嗯。人前面营运不好，真的是。这才是正常发挥啊！我们我被动，我已经醒。看，蹦，这才是正常的。这才正常嘛！哎，刚才我们是怎么？我的征服者87，你怎么也是征服者？
个八十七是我回复了八十七。完蛋！还有他没勾到墙，没勾到墙，刚没勾到墙，你看，他踢我死了，我没有被动。还有他立体机动装置没踢到墙，快掉啦！立体机动装置，没错没错，真的真的。这什么？他直接狂点我。爆点哎、欸！哇，我不在啊，他肯定爆点我。爆点我、欸，完蛋！哇，装置，你留着干嘛？对啊，那边立体机动装置被你用到他旁边蹲呢、啊。难怪他这么冲上来爆点，因为立体机动装置到了。立体机动装置去中路喽。哎，想到立体机动装置这一版是，这版也是猛。这只这一版应该也是蛮猛。哦，朱宁，宁王要回来了吗？宁王，宁王，宁王已经退休了。嗯，再一年。然后我刚刚看我的东西有个效果飘过去。想跑啊！妈的，体验哦！他没闪，他没闪。没有，我怕有出立体应用装置啊！我就知道，肯定有这东西。知道我们光辉熊的威力。哇，厉害！光辉熊，真太猛！连个塔皮都没有。怎么没有塔皮？快掉了！了啊、他刚那样走，一定有鬼。那我们塔皮被没收是怎样？好扯哦，破卡皮耶，完蛋啊！力气有点肥，他极后期有极前期，然后他现在超肥，完蛋！爆点我一下，哎呦，怪怪，怪怪的，快吧，快跑！看一下有没有那个偷吃啊？怎么这么安静？不过这，偷这个那就是偷吃上面那个喽。这个脖子，江狗下来，一波吊打。偷江狗。我在路上。哇，还敢给我闪现呢，对不对？好吧，他真的很屌。哇，完全不是这个光辉熊的对手啊！欸、我 CS 超，我 CS 超低、欸，我一直 O 边、欸，我超雷。我帮你吃二十多只啊！打太激烈了，这关好难。我先回来，我先回来，我先回来。好、啊。我不在，他已经直接上门了。直接盖。喝个水，等你到。可以。仓库要打那只眼了。这你还没回啊？还没回啊？我差两百。那只差两百块。这个时候回就嘚了。刚那个鳄鱼有机会吗？可是我没到、啊。没有，鳄鱼应该没招，我猜应该没招。抓得到吗？等我十秒好了，我刚好那个点燃和那个大绝一起。好、啊。现在火来了。我阿绿是走，我阿绿是走。走，没人跟得上，跟不上。
场考杀、啊。杰德回家喽。可以啊。干嘛啦，律师者？什么鬼啊？靠！靠赛哇！杰德是要来收光我们了。会爆吗？可是那个密德可能挂掉。我们应该还有机会。他应该不会知道我们的，他应该不会打起来吧？我在追目标。哎，杰德目标是你啊！哇，他被秒了！哇，你的头盔最好用。我没有打他，直接上来干我。见面就给他一顿粗暴。他直接上来，直接一个 R 技能，预示者。杰梅阿拉。控制，小心大绝喷大喷大喷大，那个喷大招，塔龙干他，塔龙哇塔龙没了，闪现哦，就放那个，我回家我没血，放那个大放那个给那个放那个，然后你们直接看能不能压个，没有人，等我一下我绕一下，哎、欸、看到人了好了妈的，立体像搞事，我知道。这个游戏我们先过一下，就一下都没，呵呵，没办法。OK 的，我有大有进来，我打个眼哦，那个站的很远。顶不了。直接把我骗到！哇，那我就直接滑了呀！哇，丢板！哇，他不是吸烟，他不知道十几。我说你这神乎其技绕跑，梦哦！放野。哦，他真的开玩笑、欸。到底是谁？他真的开玩笑、欸。他在皮什么？别吵！不敢不敢，一手。聪明的。要回家，接着回家。聪明的路西安呢 ？My choice。不然肯定是让他下去的。哇！多吃哦。我们张哥有点远。这盖不过水龙蛮强的，这般的水。嗯。金刚也不在。啊！新装影，我觉得要干架。鳄鱼说追不到啊，好难追哦，因为滑来滑去。我刚刚又R到掠食者，所以我才叫你干。我刚刚又R到掠食者，这R到掠食者就是开战的信号。那我觉得应该设计成不会R到那个收割，看收割割那么痒。干不赢，吃很慢。我们这两只。给他当白手，哎，路线，我直接开加速喽！哇，他为什么要一直打你啊？
打我，我差点被打死，你可真别说。他都不打我。这个也可以帮你加速，让你增。鬼之加速。那怎么跑去装东西啊？没送。吵架了。062哎、欸，哇！他不是水龙大哥？是水龙啊。不然 hold 不住。没有办法过墙吗？我可以，没有，我可以跟上。没有人可以跟我一起过墙，可以跟上。哇哇哇哇！上面，青酱海鲜炖饭好吃，分量够。哎呀，你知道，就是永和出开心开一家，打卡就七折。后面。哇！哇！那个鳄鱼没人要管是吗？鳄鱼没人拿美皮条超肥，你宰这个。他这个，他没招了，他大绝什么都没了，往下还有点，什么伤害啊？那个鳄鱼是什么伤害啊？不是要拿吗？你怎么就让他回去了他咯？没有，我刚没招。你怎么就让他回去了他咯？我也没招了，这下。我坦着。哇，他直接开完了。我坦着他，来啊！领导拿皮甲。皮甲。嗯。哇，下去上场了，下去都赚了，哇！太阴险的那个人，不要搞下等他就好，等哇！他不想送头，他直接送给下面，太阴险了哇！他这个是真的阴险。鳄鱼王还在单机啊！鳄鱼王有点猛啊！哇，到什么？哎、欸，挖到烈地重击，那个能好？本业是你一个最普通的。哎、欸，看在，他想吃浴室。这边有三级。好，漂亮。把王兄弟。嗯，哎呀，不认识。先去，哇！你看什么招没？你看什么招没？他炸空。哇！快！是啊。哦，刚刚一个征服者吸起来，那个费欧拉，那个什么，小巴龙，
那只卡米尔踢不死。打巴龙，打巴龙，哇，吃起来，吃起来。位置有点慢吗？还好，我巴龙也被改烂了。干无聊啊，这个人。这个人真的无聊。生命生，生命多一点就不会被卡灭了。风头这么大，可以把这个打进去。我上不了墙。家里被那个。我们拆吧，龙哥。他要走，放弃。最凶残，你要硬要拿他，光辉披风。我刚他 A 下好痛哦。光辉披风，真顶鸟。他真伤啊！你不要忘记那个 Effort 的雷欧娜直接被一脚踢爆。谁来了？三娜来了。他怎么是这样死去的？妈的！你还是走不掉、啊。他们在干嘛？哇，你们大笑！你在熬什么？没意思。光辉披风，光辉披风有 CD 吗？请问？没吧？走，有吗？很短的，看你们怎么招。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哇！哎、欸，哎、欸，想到了吧？掉两分钟啦！哎、欸、嘿，哎、欸、嘿，就到底就哦，好猛，反打！嘿，还敢再拼？看那个墙壁被烧掉，对塔龙好不友善哦。你怎么草都被烧光，雷克没得玩。塔龙不能分墙。欧拉夫超开心的。爱在哪在哪。
蒙多跟瓦夫都完结。去暴击没有，就堆。这个好像是我阿道瑞斯，阿道瑞斯打过来，又阿道瑞斯。那个劫，那个劫，小心点！苏瑞亚，哇，回顶了！看到了。光头王，我光头王，妈直接一发爆！哇，国语。国鱼又出来了吗？国鱼，两个艰困的前行。国鱼，哇，动笔时间出来了吗？国鱼，征服宇宙。又拿到绿石，又拿到绿石者，可以从。这什么？你看这个人是骗人的。我不理你。这个骗人的。妈，我上去觉得干的好像是灵车哎，怪怪的，怪怪的。上去发现不对，这好像是灵车。你丢斧头丢到掠食者旁，遇到灵车啦，完蛋。这是他上的上名，完蛋了，欧拉拉，完蛋了，我妈西呀，妈西呀，我吸回来了，欧拉拉，吸回来了吗？被晕了，哇！他扣到最后才用，客家人哎，哇！不行，被晕扣到最后才用，因为客家人，客家精神，赚到了，赚到了，因为客家精神。这被挡掉，我刚看到韩国。国鱼的 Q 被一个河蟹跳出来打，河蟹一个护不架，巨变龙团，我退掉，完了，我会爆了，我们是不是可以假发我？我刚那一波好猛哦，我原本带着500，然后刚打完那个捷德那一波直接。正负的跳到900，是的。哦，他们想要跟我们两个打架。不是，我现在拿到一个很垃圾的符。什么？是英雄？迅捷。还是致命角色？好远。致命神怪。我是离你们好远。三条打不熊怪是很猛的，熊怪不可能，熊怪不可能死的。哇，熊怪好猛哦！熊怪不可能死。瓦拉这个，瓦拉怎么负责？瓦拉怎么负责？战斗打，战大。但没有那个人，像我们打小怪会有那个爆破，好吗？完蛋了，拿到一个征服者。哦，他死太快了，我连助攻拿不到。我又拿到不死之握了，